大家好，我是鬼哥，今天我们分享玉米钓鱼挂钩的方法。好了，跟着我的镜头，马上安排。最近2天，很多钓友问我用玉米钓鱼怎么挂钩才不会跑鱼。他告诉我，他在用玉米钓鱼的时候总是脱钩跑鱼，或者就是有口打不中鱼。那么好，今天鬼哥就把扔玉米正确挂钩的方法和错误挂钩的方法一起来给大家分解。往后面看，马上开始。现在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在我们钓鱼时扔玉米我们怎么选择。现在摆在我桌子上呢，就是2种玉米。左边的这一种呢，就是普通的玉米。这种玉米呢，不甜不香，而且牙口还比较大，不太适合作为挂钩钓鱼使用，只能是拿来打窝。右边的这一种呢，就是水果玉米，也就是我们常叫的甜玉米。这种玉米呢，皮薄酱汁多，比普通的玉米呢更香更甜，而且是颗粒饱满，挂钩大小力刚刚好，是我们钓鱼人首选的玉米品种。在我们钓鱼的时候呢，通常一些新手钓友不注意挂钩的方法，挂钩的方法呢，全凭个人的感觉，随便选一个玉米，就这样挂上去了，钩尖是包住的。通常这种挂法呢，刺鱼的时候呢，钩尖不能第一时间刺上鱼嘴，整个钩子连带玉米极有可能从鱼嘴的口腔中滑出来，所以说这种方法呢是错误的方法，不可取，知道了吧，钓友们？第二种错误的方法呢，就是许多的新手钓友呢，把玉米挂进去，钩尖呢稍微露一点，但是呢倒刺呢在玉米之中，他认为这样呢方便刺鱼，又能呢让鱼呢放松警惕，因为看不到太多的钩尖，倒刺呢也是藏在玉米之中的。他的这种想法呢，就是典型的人类思维，知道了吧？因为倒刺卡在玉米之中的话，刺鱼时钩尖想冲破玉米的话，需要一个较大的作用力，稍微角度不对的话，鱼钩就会带着玉米冲出鱼嘴，所以呢又会导致跑鱼。所以说在我们平时钓鱼的时候呢，挂钩呢，钩尖一定要露在外边。前面呢我刚刚分享了2种挂钩的方法，都是比较常见的错误的方法，给大家呢简单的分解了一下，主要是让钓友们呢知道挂玉米钓鱼时导致我们跑鱼重要的原因是哪些。现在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平时钓鱼的时候是怎么挂钩的。我们首先呢，先拔一个玉米下来，这里呢它有根部，我们用剪刀把这个根部给它修剪一下，不要这个根部。修剪好了，然后拿上我们的鱼钩，先将我们的这个玉米呢，这个头这里呢刺一下2下，再反过来刺一下2下。这个好处呢，就是让玉米中的这个酱汁呢能够流出来，能达到诱鱼的作用，知道了吧？然后呢，来看我的手，我是怎么挂钩的。这是第一种方法，鱼钩呢先从这个地方开始搭进去，然后呢挑出来，然后就推在哪里呢？推在钩柄的地方，就这里，就这个方法。这是第一种方法。第二种方法呢，还是需要将这个根部给它剪掉，跟第一种方法一样，还是要刺穿，让玉米的浆汁流出来诱鱼。然后呢，看我的第二种方法怎么挂的。刺进去，刺穿，薄一点，不要太多。好了，就在这里就可以了。这个就是第二种方法。我们的第3种挂法呢，就是我们钓特别大鱼的时候呢，我们就需要挂2个玉米。方法呢是一样的，还是同样用剪刀剪掉玉米的这个屁股，把它剪开，然后我们就拿住我们的鱼钩，看我的手怎么挂进去的，大钩啊，大钩钓大鱼的挂法。这种挂法呢，稍挂深一点没关系，因为是钓大鱼。推呢，推在哪里呢？推在这个钩弯的这个地方就可以了。
这就是第3种方法。刚刚分享的这几种挂法呢，近距离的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呢是大钩子挂2个玉米，这个常用呢，我们钓海竿可以用，我们钓手竿的时候，钓特别大鱼的时候可以用这种方法，挂2个玉米，挂在钩湾的地方。然后就是这一种呢，就是中号的钩子挂1个玉米，这种方法呢就是钓中型鱼类，钓草鱼、鲤鱼可以这样挂钩，挂在钩湾的地方就可以了。这种挂法呢跟这一种呢就是一种挂法，都是在钩柄处。这2种挂法呢就是大钩子，大钩子呢可以钓鲤鱼、草鱼都可以。这一种呢就是小钩子，这一种在钩柄的地方呢，这种挂法呢就可以钓什么呢？什么武昌鱼啊、红尾啊、翘嘴啊都可以用这种。这是小钩，中号的钩子，特别大的钩子，这几种挂法现在大家知道了吧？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